今晚也零下2度。就风呗，北风。啊？这干啥呀？这屋整的，我给那箱子扣上了，我怕冻。完，我有看有点多，我搭下来点。这葫芦被都让我起了，当饭包吃。这能不上根啊？上根你得弯呐，你伸点弯的，你伸点弯的，大点根儿。哎，不是，那个，你上哪取土？那土豆吗？大姐家那整的，那叶全掉光了，长得可挺高。哎，你说咱们咋没长那么高呢？没长，这不正好吗？太好，我说小，今天把上山东拿回那棵树枣树，咱给它弯回去，弯回去跟花盆里栽了。看现在叶子长的。光长叉了，没结果啊！今天呢，是去山东的丑哥给的枣树，往回栽的，小叶子，小叉可是没少长，没少结呀。那啥？那还有点土豆，小土小枣，整两个茄子，土茄子酱。行。包饭包，再铺点地瓜，不知道多分。哎，咋整啊？我拎的。不是，我拿来。盆拿来。我给那啥，我搓点土里头，搓点这个黑的。哎，你那没拿那快铁锨，这铁锨不快。哎，我给盆拿这儿了呀。我给盆拿这儿了呀。根儿咋整？哎，你玩意来了吧？啊！我看，我看，走了。给那个。先给他放车库去啊！放完车直接拿屋去。直接拿屋去。咋整啊？端这里花盆。哎。等一下，你。呀，咋整啊？上根吧。栽呀，啊？没事儿。能不能上根呢？没事儿吧，看这根儿都得行。往上埋土啊？弯呐？对。放叶子。啊。搁多些呀？填满了啊？外头差，得差个七度八度十度，有没有在拖底儿？啊？拖着放盆有。那还有一个闲的呢。是大的吗？能搁上？够了。你有点。轻点掰呗，这是整掉了。上大门下拖的，挺沉的。估计也得长吧，这叶子红了，是冻了，那怎么着？黄了，秋天了。这啥？正好啊。啊？正好啊，小哈。然后爬吧。还有没有？没有了，就那个大了。